毫无疑问，说到这台车的第一个优势点，绝对就是外观。先很笼统的说一句，可能大家都听得很俗的话，就是它真的非常的性感。那关于这台车的外观，肯定很多老铁都已经看过很多的介绍视频了，大概都知道它是长什么样子的。那这个视频就要说一些细节点，有可能大家没有讲到的东西，我们来讲一下。那首先先看到车头，但车头的这一套是语言叫做日面，可以看到它前脸这个贯穿的横条的数量是非常多，且弧度是非常强的，所以在我们视觉里面看到的横向的张力反而会非常的强。那而且呢，这台车是有插混跟纯电两个版本的。那插混版本呢，这里呢会做一个主动的进气格栅，也就是说它检测到它的动力系统需要降温的时候就会打开，那等它的动力系统温度降下来，那这个就会封闭掉，会让它的风阻系数更加的低。那如果要说这台车的设计细节，最有细节的我认为是在侧面。那这里就有两个数据，首先第一个就是轮轴比，第二个就是轮高比，也就是说轮子直径以及轴距的比例，以及轮子直径和车高的比例。那官方也有讲到，它的轮轴比是大于3个的，而轮高比是小于2倍的。那这些数据反映了什么？就反映这台车是否够修长，而且整个比例是否够正常。很明显 ，Z9 GT 这台车，不管是纯电版还是插混版本，它整个车身侧面的线条比例，还有整个车高的这种溜背的感觉，都是非常正宗的一台 GT。那关于这种纯电轿车，一直有一个问题，就是由于它的电池包的厚度太大，导致它整个车身的比例是不正常、不协调的。特别是车长越短，而且塞下的电池包的容量越大的车，它的侧面比例就越加不协调、不正常。那关于这一点，其实比亚迪旗下的所有车型，特别是纯电车，非常好的解决了这个问题。那为什么呢？第一个原因，电池是自己造的，电芯该怎么布置，该怎么去让它降厚度，他们会更加有话语权，也更加自由。而且还有一个 C to B 的车身，也就是电池跟车身的一体化，就能减掉原来属于电池跟底盘之间隔阂的那些公摊。那另外这台车还有一个细节点，就是它的空悬的可调节范围是比较大的。那最低的离地间隙可以做到100毫米，最高的可以来到150毫米，中间整整有5厘米的可调节高度。那设计的这一方面是属于尾部，也是我个人最喜欢的地方。那可能有些老铁会觉得它的尾灯的尺寸会过于夸张，但是我觉得不是的，刚刚好。大家一定要见一下实车，因为它整个屁股的造型都是这种非常溜背、非常弧面的，这么长的尾灯刚好凸显了这台车横向的视觉宽度，跟我前面大灯说的东西是一样的。去现场看看这台车的屁股，真的非常的性感。那如果要说这台车稍微还欠缺一点点的，就是它的后备箱空间的晋升。那其实主要还是这一块，后排有个非常牛逼的冰箱，自带压缩机的，可调节的温度范围都非常棒。主要是有这块，除了这块以外，其实其他都正常。如果相比于其他的同类型的车型来说，这个后备箱空间确实就是这样子。这个类型的车啊，它的后备箱就不会是特别大。那关于这台车，其实大家很多都忽略掉的，就它的内饰确实整体的设计，整个覆盖的豪华程度，用料上面的精致程度，真的超乎我们想象。特别还有一点，我觉得大家可能以往都没有太注意到的，就是这台车，包括其实不只是 Z9 GT， 我觉得腾势旗下的车型，他们做工装配的水平都是非常棒，像是这个中控，我去摇。斯稳不动，而且是一点声音都没有的。相同价位去看一些合资车，特别像是德系车还有日系车，他们中控鞍部这样摇，分分钟小心弄断啊 ！4S 店要你赔的。那说到车机这些娱乐系统，那这台车有一个我个人对腾势旗下的车型非常有好感的一点，就是蒂瓦雷的音响。你买腾势车不买带蒂瓦雷音响的，你就是白买，真的非常的棒这套音响。那整体的音质、环绕感、包围感，不管是坐在哪个座位都非常的棒。它的好的程度去怎么形容？你买了这一套音响，你不去里面的车机音乐软件开个 VIP 听个无损，你都觉得对不起这30多万买这台车。那另外呢，这套音响在前端的3个凸起啊，这是里面有一个电动机构的。当你着车之后，这个音响就可以缓缓的升起来。那如果说有什么用？没有什么用，但仪式感、精致感非常的到位，并且晚上这里面还有氛围灯。那接下来继续说一下内饰的一些细节。首先是这一块东西，那腾势的 Z9 GT 是有电子的外后视镜的版本的。那在那个版本上面，这一块啊是一个屏幕来显示外面的后视镜的东西的物理外后视镜的版本。那这个呢就是一块可以发光的面板，而且这台车还带2个冰箱。刚才有说到后排有一个非常棒的冰箱，前排也有一个，这里面稍微容量少一点，但是放瓶可乐冰一冰没有任何问题。
那还有一个细节就是这台车跟 N7 一样是带一个双激光雷达这么硬件的自动驾驶辅助，而且在年底这台 Z9 GT 以及腾势的 N7 都会开通城市的无图的高阶自动驾驶辅助。那接下来就进到后排来体验一下后排体验是怎么样的。那首先先说一下空间，前排刚才调好我个人这个坦克飞仔非常舒适的坐姿，后排再猜一下我腿部空间大概是2拳半，头部空间到上面的顶棚大概是1拳半这么一个距离。这套空间体验在这个级别的纯电的轿车类目里面非常能打，特别是后排并不是蹲小板凳的感觉。最后来说一下后排的一些配置方面，那后排的2个座椅都是配备一个电动的腿托的，也就是说它中间的这一块东西是可以伸长，像是我右边这个就伸到最长了，那对我大腿的承托会更加的到位。然后在前面中控这个后排出风口这里还有一个小屏幕，可以在里面控制座椅按摩啊、通风加热啊、遮阳帘啊这些功能。头顶上方这里有一个很大块带 LED 美颜的化妆镜，然后这台车带4个电动门的，那电动门的开关是有2个，一个是正常的我们所理解开关，还有一个就是头顶，那这点是不是跟劳斯莱斯稍微有点像？在我身后这个就是麋鹿测试。那关于腾势 Z9 GT 这台车的麋鹿测试，最近很火啊，都说是有点钓鱼执法的意味。那刚才我们也尝试了这个项目，那当然不是我们自己来开，那我这种菜鸡选手都算了，是交给他们专业的试车员来开，然后我们试出来有效成绩最高是92点多公里的麋鹿测试速度。那然后关于现场这个麋鹿测试的标准，我们也再次确认过是按照最新的麋鹿标准来进行摆装的。然后再说一下我们的实际体验，那我全程都是坐在后排，因为我想体验感受一下这台车关于后部的盾胎怎么样。毕竟对于麋鹿测试来说，其实整个车的车身幅度摆动比较大的是在屁股这一方面。那我坐在后排足足弹了5次90多公里的麋鹿速度，都能感觉到其实它的尾部是抓得很死，咬地面咬得非常死的。就整个过程中可能只有一点点的小滑移、小响胎，只会在进入 B 库的那一瞬间会有一点点，其他都没有感受到任何关于整个车身姿态很不稳的那种感觉。当然，可能有些老铁就会问，这个 E3方的技术对于我们刚才所经历的这个麋鹿测试有什么作用？那其实它的作用真的是非常大的。那以往我们看市面上很多车的麋鹿测试成绩的榜单，基本上车型都是在70到80之间。那如果能超过时速80去通过这个麋鹿测试，已经是非常牛逼的车型了。那这个腾势 Z9 能在这个标准之下实现90多的时速通过麋鹿测试，那它后者的2个电机，也就是说我们所说的 E3方的功劳是非常大的。那以往我们看一些麋鹿测试的翻车案例，特别像是老的 RAV4 或者说是老的奔驰 A 级还有日产的那些车，那么翻车案例基本上都是在 A 库到 B 库之间，车身需要大幅度横挪的时候，右后轮出现弹跳，就会让整台车像是要翻的那个样子。那这个腾势 Z9 的 E3方啊，它的牛逼的点就是在整个车尾需要大幅度横移的时候，它可以很精准的控制电机的输出，还有 ESP 的调控，去让整个车尾循迹性更加的强。那这就是它能突破90公里完成麋鹿测试的原因。那当然，这E3方不仅仅是我们在行驶途中一些被动的安全，那其实在一些主动的功能上面，官方也有很多案例。那像是圆规的掉头，然后还有我们刚才所体验过的很灵活的转弯，还有E3方的泊车，也就是整个车先扎进车位里面，然后通过电机的挪动去让整个车尾匹配到车位里面。那当然，这些只是官方在目前的测试的条件，然后还有场地，还有数据能做出来一些功能。那刚才我们也向工作人员确认过了，那像是目前E3方泊车这个东西只能是单独使用的，就是你不能够跟自动泊车一起使用。之后更新的大方向就是有了更多的用户数据以及特制条件之后，去实现跟自动泊车的全融合，就是你把车停到随意一个停车场的门口，左侧让它代客泊车，它就能根据这个停车场里面的阴间程度去使用它的圆规掉头也好，灵活转向也好，E3方泊车也好，这些都可以进行一个全方位的融合。那不妨我们把脑洞再大开一点，在现有这个硬件条件之下，是否能实现一个超级傻瓜漂移模式？就是像我这种辣鸡根本就不懂得怎么赛车的选手，打开这个模式之后，我就能做一个非常漂亮的定圆漂移，或者说是过一个弯很漂亮的漂移过去。
这都是有可能去实现的。这就是这台城市 G9在这个市面上最大的存在意义，就不像是同级别一些车，可能它的舒适性、豪华性同样能跟它一样做得很好，但是硬件配置、科技上面就是没有它强。再包括像 BBA 的那些，他们再更新，主要就是在内燃机上面的更新，或者说是油电混动上面的更新，起码在 BBA 这个级别的车型上面，他们是不会用上这么新的技术，这么超前的技术，这就是腾势 G9最大的意义。那前面说完易商方，接下来我们说一下这台车日常开起来的感觉是怎么样的。那其实进到来车内，当它这台车坐下去，最明显的一点，跟其他纯电轿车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它的地台真的不高。那像是我这个坦克肥仔坐在这种比较偏环绕式的座舱里面，对于很多车来说，我会觉得不太自在，会比较的夹。但是这台车并没有这种的感觉啊，我整个人都能很舒展的坐在这里，特别像是现在开山路，我转弯我一点都不会觉得顶膝盖或者说是腿伸不直不舒服的这种情况。然后第二点就是属于它的后轮转向了。首先说一下物理上面的配置，后轮除了E3方以外，还有一个左右10度的后轮转向，然后还有一前255后265的混合胎宽。那另外这台车还有一个比较有趣的功能，就是它有一个充气的侧翼，就是你打方向的时候，它另外一个方向的侧翼会充气啊，来抵住你的身体。那动态体验的下一部分就是属于它整个悬架系统了。那这台车全系都标配了云辇 A， 也就是它的空气悬架版本。那也可以说这台车相比于之前我们看到的腾势 N7上面的云辇 A， 有一个更新方向的表达，就是在腾势 N7那台车上面，它更多是对舒适性上面的追求，但是对于这台车来说，很明显就是它想要在运动性的基础上去给它加一个很浓厚、很有质感的行驶质感在里面。那如果要类比的话，开着这台车，我有点想象到像是奥迪它的空气悬架，整体的悬架行程，然后还有它的整个反馈起来的对于震动的处理都是比较偏硬的那种，但是有点不一样的是，它压缩的那一下是硬的，但是回弹那一下会柔和上非常多。所以做奥迪的空悬车，特别是all road 的那一类，你会觉得它的悬架有点砰砰印象。那这台车是在硬的情况下，回弹那一下就不会给你一种比较大的震动的那种感觉。那所以说它的质感真的营造的非常好，而且再搭配上它这个非常无敌的 MH， 整台车开起来真的就是这个级别非常非常靠前的质感的那种感觉。那最后再来说一下动力上面的东西。那对于比亚迪旗下的产品，那动力整个主观体感绝对是没话说。即便是最便宜的车，它的油门跟刹车的线性程度都非常的棒，到这台车上面依旧是这样子的。那所以就给大家报一下它的物理参数怎么样。那我们今天动态试驾的这台车是属于它的 DM 插混的车型，那综合里程可以做到1000多公里，并且呢它的亏电油耗就是5升多而已。那它还有一个纯电版本，纯电版本它的0-100加速会来得更加的快，那续航是600多公里。最后再多说两句，这个视频原来的时长是有将近20分钟的，有很多我觉得夸得太主观的东西基本都删掉了。在这个卷成本且同质化严重的汽车市场，已经很难有一台能让大部分人都兴奋的车。回想近5年主流的豪华品牌，大部分旗舰车型，不管是换代还是油转电，我们都无法在这些车上面找到什么本质的创新点，无非就是用供应商最新的配件，大灯变亮了点，沙发变软了点，轴距再拉一拉，屏幕扩一扩，排量要缩，钢筋要减，压缩比要增大，还有电机不要落下了，动力参数最多就升10%，不能再多了。最重要就是要把 logo 弄到满车都是，财务报表必须一年比一年好看。除此以外就没有了。很多时候我都以为是物理学真没有了，字值已经封锁地球。好在有腾势 Z9 GT 这种车，还在跟爱车的人说，汽车的豪华形态远不止于此。就这么一比 ，BBA、丰田、大众这些就像是小丑。